好，现在先我们大家一起进入第五篇的祷文背诵。来，请我们大家一起来宣读第五篇的篇题。他的容器已盛装他。那么这篇信息总共有三个大点，这三个大点就恰恰好把这个篇题给解开来。所以我们现在请大家连着篇题带着三个大点，我们两两对读一下篇题跟三个大点。
是被塑造者，然后21节说窑匠他有权柄，拿一块泥做贵重的器皿，也有一块做卑贱的器皿。好，这是在第一大点里面我们需要看的那个关键的词，就是神有主宰的权柄。好，那么现在我们来把这个终点一二三终点两两我们导读一下。神还有羔羊都在这主宰的权柄。那么好，那么第一小点，请我们一起读。作为主宰一切者，神是在每一件事上，在每一件事之后，也在每一件事之内。好，所以他是主宰一切，在每一件事之上，也在背后。那么这里王上22:12-19有记载一件事，就是这个以色列王亚哈想要打仗，但是呢他太轻蔑了，轻忽。那这个米该亚是一个申言者啊，他在这里就看见了，他说我看见耶和华坐在宝座上，天上的万军势力在他的左右。那这些王都没看见，所以呢我们需要看见在外面的事物的后面其实是有那位万军的耶和华在那里。好，第二小点，神完全有能力照着他的心愿，并照着他永远的经纶完成他所要的。但以理书这里看到尼布甲尼撒说，尼布甲尼我讲尼布甲尼撒举目望天，我的理性复归于我。那在这之前呢，尼布甲尼撒被神惩罚，他是在地上吃草的那么但是后来呢，神的怜悯他举目望天这个望天就直起来，于是呢理性就恢复过来。这个人一望天，理性恢复过来，就发现神是主宰的那一位。所以他后面说什么呢？我便颂赞至高者，赞美尊敬那永活者，因为他的权柄是永远的权柄。所以呢，我们要看到他是那一位完全有能力照着他心愿来完成他经纶的那一位。好，那么以弗所书也告诉我们说，神呢在这里呢照着他的心愿，1:4，他在基督里创造之前就拣选了我们。1:5预定了我们。1:9照着他的喜悦。10是要为了时间满足时的经纶，要将万有在基督里归于一个元首之下。那我们最终要成为在他里面成了所定的基业，这都是神照着他的心愿已经完成的经纶，他是完全有能力来执行这件事。好，第二小点，第二重点，我们一起再读一下。这里呢，罗马书9:19定说，有谁抗拒他的旨意？人啊，你是谁竟向神顶嘴？被塑造者岂能对塑造者塑造他者说，你为什么这样塑造我？这个其实想想看，很多事情是很不合理的他既然是塑造者，既然是神，但是我们呢却常常对神发出质疑你为什么这样做？为什么不那样做那这很奇怪人竟然会对神呢下起指导棋来了就人常常不把神当神看，不认识神的那个主宰的权柄。所以神在这个地方清楚的要启示出他的主宰的权柄。所以 A 小点说，我们必须领悟我们是谁，我们是神的造物，他是我们的创造者。B， 我们是他的造物，不该抗拒他的定旨，或向他这创造者顶嘴好，第二小点我们再读。好 ，A， 我来读。神是我们的窑匠，我们是他手中
中的泥块。神，我们的摇匠，是主宰一切的。啊 ，B 型的加一起读。神是我们的摇匠，为我们有完全的旨意，还有。神是我们的摇匠，他是主宰的摇匠，就是说他对我们有完全的权利，他完全有权利做他所喜欢的。感谢主。好，我们再看第三重点，我们一起读。神的主宰是他全权的基础，他的拣选在于他的主宰。好，那么他的主宰是他拣选的基础。在罗马书九章十一节，保罗就用了扫罗跟雅各的这件事啊，他说双子还没有生下来，三个也还没有做出来，在还没生出来之前，你根本不知道谁好谁坏。但是呢，神这样拣选是要坚定神拣选人的旨意，不是本于行为，而是本于那呼召人的。所以这样看来，神愿意向谁施怜悯，就向谁施怜悯。感谢主，现今的时候也是这样，照着恩典的拣选。那么，所以在这个地方，一切感谢主，都是神在怜悯中主宰的拣选。所以呢，我们会在这个地方，今天我们坐在这里，我们能说什么呢？也不用去想，到底是不是我做了哪一件好事啊？还是上个时候是不是他做了什么样的问题啊？惹神生气了，所以我在这里，他不在这里，其实都是什么？都是神的拣选，都是神主宰权柄的拣选。好，感谢主。好，这是第一大点，我们看到神是主宰的摇匠，特别讲到他主宰的权柄的这一面。好，第二大点呢，请大家现在我们来看看第二大点，请大家把一二三四个终点我们彼此导读一下。
希伯来13:20，愿但愿平安的神，就是那凭永约之血领群羊的大牧人，我们的主耶稣从死人中上来，在各样善事中成全你们，好施行他的旨意。他是在我们里面啊，借着耶稣基督行他看为可喜悦的事。神在我们里面啊，帖前3:16，他显现于肉体，现在显现于肉体就是神进到人性里啊。那么以后2:20，这里讲到有金器银器都是要成为贵重的器皿。好，那么最后2节啊，以弗所1:5和1:11哈，是讲到了他的预定啊，按着他意愿所喜悦的预定了我们。11节说这是照着那位按他意愿所决意的行作万事者的定旨。那么为什么这2节放在最后面呢？他引经里面呢？其实很简单啊，你看第二大点啊，其实好像应该放在最前面才对，因为神是我们的摇匠，照着他的预定，后面讲到我们是器皿要盛装他嘛，哈，那这其实完全就是英文文法上面的语句的写法啦。所以你要去看英文的纲要的话，这个大点里面照着他的预定啊 ，according to his destination 是在放在最后面，所以他在经文排的时候就把它排在最后面。啊，在这个其实纲要里面很多是这样的写法啊，大家看到顺序不对的时候，去比照英文，大概就会找到答案。好，那么第一重点我们再一起读。9:15，提到保罗说这人是我拣选的器皿啊。9:21就讲到窑匠他要做贵重的器皿。23节看到我们是找蒙怜悯找预备得荣耀的器皿啊。这里荣耀指的是要来国度里实现你的荣耀，还有一路充满我们啊，使我们进荣耀。那么年后13节我们刚看到了，我们有宝贝在这瓦器里，所以神造人的目的就是用我们成为器皿来盛装它，至终来彰显它。好，第二，整本圣经基本的教训就是，我们一起读：神是内容，我们要造就做器皿盛装这内容，我们必须盛装神，因为神厚爱，好使我们成为贵重的器皿，纯洁的神和无主人使用，预备行各样的善事。好，第三，你一起读：我们做不成。那么感谢主，这个器皿是有神的形象的，那么这个形象就是人性的美德，我们要有这人性的美德才能够彰显出那个神圣的属性。在神的造物里面没有一个东西有这个神的形象，所以没有一个东西够资格啊，没有有一个造物够资格来这里盛装神那个他的属性，来彰显神圣的属性。只有人是按照神的形象造的，所以他这个器皿啊有神的形象，他可以来盛装这个人性的美德，可以来盛装并且彰显神圣的属性啊。就我们不盛装神，那么不认识神是我们的内容啊，凡事就都是虚空啊。下面这个传道书所讲的。好，那么既然我们呢是神的器皿，是要来盛装，为了来盛装他的，那我们就要走到第三个关键字了，就翻过来在第四重点啊，我们一起读保罗的全副14书信，可以敞开的器皿。所以我们就需要敞开，做敞开的器皿。一个器皿为了盛装的公用的器皿，如果不敞开的话，也是完全是空虚的。好，我们现在读第一小点。所以其实保罗他在罗马九章讲到啊，就是窑匠做器皿啊，那么器皿一定就有开口，没有开口就不能盛装。所以到了10章的时候啊，那个口就很重要了。怎么盛装呢？哦，主耶稣，呼求主名就必得救，他是你里圣。
迹就在你心里，就在你口里。所以呢，我们做个器皿，要做个敞开的器皿啊，常常敞开我们的口，呼求他的名，把它盛装进来。那么这里王下的这个事例啊，是讲到这个申言者到了一个地方去啊，他要顾到那个家，那么他就要他们呢，第四章三节，他说你去，以利沙说啊，你去外面向你的众邻舍借空器皿来。其实啊，不止口打开啊，我们这器皿里面还必须是空的，才能是一个敞开的器皿。我们呼求的时候啊，我们里面倒空了没有？否则你呼就空空在那里呼求啊，里面是填满的，他也进不来啊。所以呢，我们必须是个空器皿。因此呢，马太福音5章3节说：“邻里贫穷的人有福了。”以赛亚书也说了啊：“邻里痛悔卑微的人啊。”到最后，以赛亚66章2节也讲：“邻里，他说我所看顾的就是邻里贫穷痛悔，邻里贫穷。”口打开就是一个敞开的器皿啊，那主要的就是敞开的器皿。好，第二小点我们一起读。好，那么第一小点可以说什么叫积极面的，我们要敞开而倒空。第二小点是看到消极面，怎么会退步呢？退步其实就是不敞开了啊。所以《申命记》4章25节说：“久住而衰微了。”什么都习惯了，什么都知道了，甚至呼求什么我也知道，呼求，但是却没有敞开。有时候我蛮受困扰的，就是弟兄姊妹们在一起聚会的时候啊，刚开始在一起啊，就呼求主名，口是开的，但那个呼求主也明显的看到，甚至在你等候，等候看谁会第一个开口去祷告，就主耶稣好像已经呼求了10几20遍，怎么还没有人开口？哇，这个叫什么？久住。衰微了，愿我们不要在这里的实行一些事，结果我们呢里面是衰微的啊！哦，主耶稣，我们要开口，你们要祷告啊！所以呢，路加说他叫饥饿的得饱美物，富足的空着回去啊！好，感谢主。好，那我们接下来就来看啊，对不起，现在我们就把第一大点跟第二大点我们两。啊，就讲一下，我们这样讲好不好？一位讲第一大点，另外一位讲第二大点。那么第一大点的那个主宰权柄，跟第二大点的那个器皿、盛装跟敞开，好，要抓到，大家就讲一下。
这位主宰的窑匠的神如何帮我将我们做成他的器皿，他的容器来盛装它。那么这个山第三大点总共有七个终点，其中第七终点后面还有八个小点哈。啊，我们一点点来看。那么现在呢，我们就直接请我们两两也导读一下一到三三个终点啊，这三个终点。
显露出来了。所以呢，这里才这样说，人的不信从啊，竟然成全了神的怜悯啊。那其实也真的是有罪人呐、啊，才能够明白神的爱跟神的怜悯。阿门。好，第三，我们受造成为蒙怜悯的器皿，以盛装基督这怜悯的神。阿门。所以，九章十六节讲，这不在于那定义的，也不在于那奔跑的，只在于那施怜悯的神。感谢主，我们神富有怜悯，所以我们翻过来，路加一章七十八节讲，因为我们神怜悯的心肠，叫清晨的日光从高天临到我们，要照亮坐在黑暗中死荫里的人，把我们的脚引到平安的路上。好，第四节我们一起读。一切存在于神的怜悯，叫我们听的福音有反应，叫我们看到这次的书报里面有回应，愿意来走这条道路。好，第二重点在一起读，我们。好，前面说的是在于神的主宰，这里在讲的是不在我们的奔跑。第一小点，我们的观点是定义的会得着他所定义要得着的，奔跑的会得着他所追求的。若是这样，神的怜悯就是照着我们的努力和劳苦。相反的，神的拣选是在于那施怜悯的神。我们不需要定义或奔跑，因为神怜悯我们。我们若认识神的怜悯，就不会信靠我们的努力，也不会因着我们的失败而失望。对于我们的苦恼的光景，盼望乃在于神的怜悯。好，第二层一起读。好，对，因为不靠我们，我们就一定要认识这位神主宰的怜悯。A 小点，如果我们知道神的主宰权柄，我们会为着他的怜悯感谢他，因看见我们乃是在他主宰的怜悯之下。主宰的怜悯一词，一指神的怜悯完全是照着他的主宰，成为蒙怜悯的器皿，不是我们拣选的结果，这乃是起源于主的主宰。我们吸，我们一起读。Amen， 感谢主。所以还是一样，为什么我们会在这里？我们只能说是在于他主宰的权柄之下，在这里我们就只能够向他献上感谢，因此怜悯一再的感谢他。第三，我们在神主宰的怜悯里，我们的心会倾向于他，因着他给我们的怜悯，我们天天寻求他来接受。好，所以第三重点可以说，在小点可以说，这是我们的回应啊。我们就会心倾向于他，我们会天天寻求他，因为我们知道这都是他给我们的权柄，他的怜悯。第四，我们越看见每件与我们有关的事都在于神的怜悯，就越会在主面前背负我们的责任。然而，就连我们愿意背负责任，也是出于神的怜悯。那这件问题我不太懂啊。这个我们越看到神的怜悯，就在主面前背负我们的责任。我去查了一下。这是从新约总论啊第一篇第一册的第十篇里面神的属性里面来的。那么后面继续有一段话我继续读给大家听哈。这里呢是这样，他说我们就越会在主面前背负我们的责任。然后他说为什么有些信徒愿意背负责任，有些信徒不愿意呢？答案在于神的怜悯。在罗马九章十五节，保罗引用主的话，不要向着施怜悯，就向着施怜悯。因着神的怜悯，我们对福音有反应，别人没有反应。我们接受关于基督是生命的话，别人拒绝接受。我们从走恢复的路，别人退后不走这条路。是不是就是我们愿意背负责任，别人不愿意？因为我们认识了神的怜悯。谢谢。好，第五，我们一起读。说到主的恢复，好，一样的道理，我们为什么会在主的恢复里面呢？是不是我们眼光更高呢？是不是我们的领悟力更强呢？是不是我们更有用呢？
都在主的怜悯，都在主的怜悯。好，第三，罗马九章启示一切皆在于神的怜悯这个原则。第一小点，使徒保罗把这个原则应用在以色列人的身上，叫我们看见一切发生在以色列人身上的事都是出乎神的怜悯。第二，我们总得最少有一次看见并确定的碰见神的怜悯。Amen. 好 ，A， 我们一起读。好 ，B， 我再一起读。不论我们需要摸到一个事实，这都是经历的话。当我们看到，哎呀，我是这么一个不堪的人啊，我是这么一个在罪中的人，我是这么一个性格差的人，怎么会神把我摆在主的恢复里面呢？他让我有点服侍呢。越看到这件事情，你就会看到一个事实，就是说我今天在这里完全是神的怜悯，不是只是一个理论道理，不是一个感觉而已。愿我们都能够有这样的看见。好，第四，一起来。所以我们那么，所以呢，我们既然是这样，那从我们这边来呢，我们就只管来。哦，神他赋予怜悯，能够够到我们，在我们那个最糟糕的罪的光景之下，既然是他要够到我们，我们就只管坦然无惧的来啊，因为我们是有一位能同情我们软弱的大祭司，就像路加福音那个浪子回家的时候，父亲在那里等着他回来啊。这所以我们呢，只管坦然无惧。好，第五，我们再一起读。阿妹，我今天享受你的怜悯，永久永远不救，永远新。每日早晨临到我身，犹如甘露。我们一起读吧。是滋润，何等甜美，何等甜美，满心赞美你怜悯。哦，主耶稣，我们越看到这个，我们到来到施恩宝座前，就只能赞美和敬拜。我是个罪人，蒙主恩。我是个罪人，蒙主恩。这是我身份，荣耀归于神。我是个罪人，蒙主恩。感谢主，父你拣选啊，你慈爱我已得偿，你这怜悯带来你的同在，在一面给你一面光，因你怜悯，我今向你下拜，在你怜悯歌颂，直到万代。哈利路亚！好，我们继续往下走。那么第六，我们受造成为蒙怜悯，得尊贵的器皿，以盛装基督这尊贵的神。来，我们请大家两两把第六重点跟一二三次对读一下。好。
所以呢，我们要洁净自己，脱离卑贱的，就必成为贵重的器皿，分别为圣，不准使用，预备行各样的善事。好，第一小点，我们成为得尊贵的器皿，不是我们拣选的结果，乃是起源于神的主宰。好，第二，我信徒借着重生成为得尊贵的器皿，是有基督做他们的宝贝。这是林前四章。林后四章七节讲的，我们有这宝贝在我们器皿。第三，信徒借着洁净自己，脱离卑贱的器皿，而成为得尊贵的器皿。就是因为前面所说的，有基督做我们的宝贝在我们的里面。那么第四，得尊贵的器皿，乃是凭着灵而活，且凭着灵而行，以尊重神啊，并将那灵供应人，以尊重人。好，我们能蒙怜悯，得尊贵。却能够尊重神，并且尊重人。加拉太五章十六节，我们当凭着灵而行。五章二十五节，我们要凭灵活着，也当凭着灵而行。这个灵就是那个在我们里面的那个宝贝。今天基督怎么能在我们里面呢？因为他是那是灵的基督，就在我们的里面。所以当我们凭着里面的灵而活，凭着里面的灵而行的时候，我们就是成为得尊贵的器皿。阿们。好，那么第七，好，我们要掉到第七终点来了。那么现在我们请两还是对讲一下。刚刚我们第三大点啊，一直到第七终点啊，我们两对讲一下。
受召成为蒙怜悯的蒙怜悯得荣耀的器皿，以盛装神这荣耀的神。所以第一小点呢，就是先给荣耀下一个定义。荣耀是什么呢？荣耀就是神自己彰显出来，显明出来了。所以我们看使徒行传七章二节有讲到，荣耀的神像那个亚伯拉罕显现，荣耀的神就是显现出来了。那么比如说一章十七节，荣耀的父。以前二章八节讲到荣耀的主。以前四章十四节荣耀的灵。那么三一神是都是荣耀。那么这个然后对不起，哥罗西斯二章九节就讲三一神这个神格一切的丰满都有形有体的居住在基督里面啊。那么这位基督呢，将来要来，就是我们那荣耀的王要再回来，是在诗篇二十四篇第七节所预言的啊。好，那么我们先放过来。好，第二小点啊，我们一起读。所以主能够对父说，我在地上已经荣耀你，你交给我要做的工啊，我已经完成了。这意思是主在地上生活的时候显明并彰显了父。所以这个父彰显是，对不起，荣耀是神彰显出来，那么在子身上，在地上把这个荣耀活出来了啊。那么第三我们继续读，基督神必须是荣耀的释放，乃是他经过死而在的并且他还要借着他来释放这个荣耀，就是经过基督所经过的过程死而复活呢，他被父用神圣的荣耀所荣耀，他就成为幕后的亚当，成了赐生命的灵，就能够把这个里面的荣耀释放出来，来带进这个神圣的分赐啊。所以路加十二章五十节，主在地上的时候，他里面何等的困迫，他也是愿意把里面的荣耀释放出来啊。那么好，所以使徒行传三章十三节讲说，我们列祖的神已经荣耀了他的仆人耶稣，这都是使徒们在后来主耶稣死了复活之后再传耶稣基督的复活，讲到他的荣耀啊。那么那主在约翰十二章也讲到他自己得荣耀的时候到了，这是他在进耶路撒冷之前他所说的话。那么得荣耀就是后面他所说的一粒麦子在地里死了，他就结束许多的死地来把这个荣耀释放出来。那么约翰七章三十九节，人那个时候那里还没有和神主说说的要在人腹中流出活水的众将何来呀、那是指的要说的那灵说的，就是那这个荣耀基督要得着荣耀来释放神的荣耀。好，好，我们就直接看第四小点一起来。我们是从你里得罪罪荣耀的器皿，为神所预备，借着被化的神完全救恩的救主得的荣耀。好，那么这个荣耀就主在地上活出并且释放出来，就能够临到我们，使我们呢能够蒙怜悯得尊贵并且得荣耀啊，为神所预备借着被融化而得荣耀啊。所以呢这里呢罗马书看到，这是神所预定的，他预示我们的儿子的名分，他也预定他所预定的要照他们来，所召来的称他们为义，所称为义的又叫他们得荣耀。好啊，我们刚刚是一二三啊。好，那么四我们读了，现在我们就直接读下去啊。第五请我们一起读。神在照他主宰的权柄创造塑造，甚至造就我们为着他的荣耀。好，神是照着他主宰的权柄。这里第五啊，他特别刚刚那里已经是个比较完整的段落了啊。
这个我们看到荣耀的定义，看到荣耀在地上的活出，看到荣耀的释放，就看到这个荣耀给我们接受，使我们能够得荣啊。那么这里呢，它这个纲要里面啊，这一段看到这个器皿是怎么被预备的，它有这么三个词啊，就是神按照他主宰的权柄创造、塑造，甚至造作我们。那么是从以赛亚43的第七节来的啊。那么这里有三个字啊，相对于三个英文字，一个是创造，是 create 就是无中生有，是创造出来啊。那么这个塑造这个字是 formed， 这个 formed 是特别把它塑造成一个形象啊。那么造作呢，是有一个材料让它来造的，所以呢，我们这个器皿啊，是神所创造的，本来是无中没有的，然后也是神所造作的啊，所以神呢当初用了这个红土啊来造了他的形象，来造了一个人，其实是亚当，其实就是红土，就是他有个材料在那个地方，重点是这个红土他有神的形象跟样式啊，他就被 form 起来了，所以这个东西呢完全不同于神在那里其他的造物啊，这是神按着他自己造起来的，那么是他所创造、他所造作、他所塑造的，要我们成为蒙怜悯、早预备得荣耀的器皿啊！好 ，A， 我们被他的主宰权柄所预定，做他的容器，使他得着荣耀的彰显和显明。B， 这是我们对神功用的极点，是神造的他的主宰权柄而有之选拣选的目标啊。第 C， 让神得荣耀，乃是我们侍奉的目的。第一，我们一起读。我们对神最高的侍奉，就是彰显他，他的荣耀。好，我们再用连读一次。我们对神最高的侍奉，就是彰显他，使他得荣耀。所以林前六章二十节，你们是重价买来的，这样就要在你们的身体上荣耀神。你们或吃或喝或做什么事，一切都要为荣耀神而行。阿们。所以我们借着进入死和他一同埋葬，好像我们在生命的信仰中生活行动，像基督借着父的荣耀从死的中复活一样。好，一我们一起读。神在教会中得着荣耀，阿们。好，我们最后还有六七八三个小点，我们就直接来，我们一起读第六点，我们一起读。我们有六个宝贝，基督的荣耀神住在我们这些瓦器里，住在我们里面的这宝贝，就是耶稣基督的面，基督的同在，基督的荣耀。好，那么刚刚一到四点呢，我们看到我们是得荣耀的器皿。那么从神那边来看到了荣耀的定义，然后荣耀在地上的活出，荣耀的释放，荣耀到我们身上来，我们就得荣耀，成为得荣耀的器皿。然后呢，第五重点看到神在造这个预备这个器皿的时候，他创造了、塑造了、造作了我们，让我们来盛装它。那么从第六点这里可以说是从我们这一点来看，我们如何来回应这件事。所以第六呢，我们有这宝贝，那么基督这荣耀的神住在我们这瓦器里。住在我们里面的这宝贝，就是基督耶稣的啊，就是耶稣的面，基督的同在，基督的人位啊，所以我们是有宝贝在这瓦器里的。我们要知道，我们是瓦器，但我们里面有宝贝。Amen。Amen。好，那么第七，我们再一起读。当我们相信我们的上主就在里面，万代主里，就是基督的同在。心转向主的时候，在灵里观看主灵，就是基督的同在。当然，我们灵前灵后十八章我们是很熟的，我们还是一起读一下灵后十八章来。但我们众人。
从荣耀到荣耀的变化，它的上文其实啊，保罗是在讲到啊，这个犹太人现在在读圣经的时候，读旧约的时候有帕子在那里，也就是说他们读是读了，但是有帕子，就是他们并没有摸到他们里面的那个宝贝啊。所以在这个地方啊，弟兄也提醒我们啊，说我们在这个地方，在我们读，我们是器皿，我们的宝贝，那我们就要一直来观看反照这个话。我们读他的话的时候，必须是摸着那个在我们里面的那一个宝贝，我们才能够成为这个得荣耀的器皿啊。所以读经跟读经是不一样的啊，我们要以这个没有帕子遮蔽的脸啊来观看并反照，让我们能够越读他的话就越摸着他的灵，然后在这里从荣耀到荣耀一直被变化，我们就能够成为那个得荣耀的器皿啊。最后第八小点我们一起读，观看主的荣耀是我们自己的满足，反照是叫别人经过我们的满足。好，观看主的荣耀是我们自己来观看主，观看的结果就会反照，就别人经过我们也会看见主。好，感谢主。那我们这个也就带到这里，我们是不是把第七终点啊，第七终点，第六跟第七终点我们两两对讲一下，就是刚刚我们看的纲要两